那这个就是铺开去嘛，就在店家的这个房赚惨。不过我们这个是房票险，其实我跟你讲哦，我是骗钱来的。我都懵，进来之后，我都跟我两口说不要钱，我说进来之后好像不是不要钱，太危险了。反正他排 schedule 嘛，这个上场只有半个钟头，然后其他一整天到其他时间可以做其他事，不要太多跳舞就可以，还有一点，还有那个唱歌哦，我看还是对嘴唱歌，不行，我们要上线。那你要那个卡拉OK变形版就有了，没问题。好了，就这样。好，就这样。